在视频的第一部分，我们见识了有关发现巨人骨架的惊人故事。我们回顾了1819年加州士兵发现石棺的案例，石棺内除了一具巨大的骨架之外，还伴随着许多其他文物。这一发现引发了一系列类似的令人费解的故事的探索。我们还看到了这些故事是如何反映在北美原住民的神话和传说中的。此外，我们触及了美国有关考古发现和巨人骨架的谜团，讨论了人们关于这些骨架来源和真实性背后的各种理论和猜想。最后，我们深入研究了北美原住民传说中的西地卡人，又名艾洛维克洞穴巨人。现在，让我们继续我们的故事，深入探讨史密森尼学会一直在大量收购几乎所有被发现的巨型骨架的原因。我们将进一步了解科学家和爱好者在这个问题上争论不休的争议和理论，以及更多有趣的细节，希望能尽力解开巨人骨架背后的长期命运。还有更多的巨人出土的巨型骨架，并不仅仅局限于土墩和其他美洲原住民的神圣之地。1933年，美国密苏里州一个小镇上，一名男孩在寻找建筑时意外发现了一具完整的8英尺高的巨人骨架。这具骨架被送到了 R.C. 帕克博士的办公室进行检查，之后被运往了史密森尼学会。1895年，圣迭戈出土了一具8英尺4英寸高的骨架，据信属于一名美洲原住民男性。史密森尼学会花了$500买下了它，并展出了13年，直到后来经过重新检验，才被宣布是由明胶制成的人造骨架。他们为什么会买下它，或者为什么花了这么长时间才重新检验，这都是个谜。这些都是真的吗？既然仅在美国就有如此之多的发现巨人骨架的报道，为什么主流科学仍然否认巨人的存在呢？更重要的是，这些骨架现在在哪里？他们发生了什么？和任何试图证明边缘科学领域事物的报道一样，许多此类的发现都被科学家们认定为恶作剧、夸大其词或误判。公平地讲，许多案例被证明是蓄意制造的恶作剧，例如卡迪夫巨人雕像，是由一位愤怒的无神论者制作的，用来证明人们很容易上当受骗。同时，许多报道巨型骨架的新闻都缺乏确凿的证据，只有被收藏在史密森尼学会的骨架残骸和一些目击者的证词。由于没有实际的骨骼标本作为展示，想要让人相信巨人种族存在的说法将非常困难。当然，也存在另一种可能性，那就是这些被发现的巨人骨架虽然确实比普通人高大，但他们都是患有巨人症或肢端肥大症的人类。这两种疾病都是由于生长激素分泌过多引起的，前者影响儿童，后者影响成年人。患有巨人症的儿童可能会异常高大，但遗憾的是，大多数患有这种疾病的人都会英年早逝。据记载，世界上最高的人罗伯特·瓦德洛身高达到2.72米8英尺11英寸，但他也只活到了22岁。综合以上，我们是否可以说那些巨人骨架的人类其实患有这种罕见的疾病呢？不过还需要考虑另一个因素，生物力学。根据平方立方定律，物体的体积会随着其尺寸的增大更快的增加，而表面积的增长则相对较慢。这意味着如果巨人真的存在，他们的骨骼将无法支撑整个身体的重量，最终因承受不了自身的重量而倒塌。这就是为什么像罗伯特·瓦德洛这样患有巨人症的人们需要佩戴腿部支架并使用拐杖才能站立的原因。但是恐龙呢？自由女神像呢？为什么他们仍然屹立不倒？难道这些例子可以例外吗？不，和所有存在于三维世界的物体一样，恐龙和自由女神像也都遵循着平方立方定律，没有例外。然而，能够支撑它们站立而不坍塌的原因在于它们的自身结构。根据理论，恐龙能够打破平方立方定律的原因之一是它们拥有空心骨骼，这使得骨骼重量减轻，密度降低。另外，大多数陆地的恐龙物种通常都拥有粗壮的下肢，可以支撑庞大的身体重量。另一方面，人类建造的机器、巨型雕像和摩天大楼等都需要依靠特定的设计和材料来确保它们不会因自身重量而倒塌。综上所述，除非巨人的身体构成和结构与人类完全不同，否则平方立方定律基本否定了它们存在的可能性。当然，这指的是大多数情况。超过13英尺
4米高的巨人可能性微乎其微。不过对于7到12英尺高的巨人来说，或许还存在一丝可能性。正如我们之前提到的，许多被发现的巨人骨架身高其实都仅在7到12英尺之间。平方立方定律并不完全否定巨人存在的可能，毕竟历史上确实存在过身高处于这个范围的人类，只不过他们很可能因身高的缘故遭受各种健康问题。现在让我们回到美国的巨人传说上来，难道这些仅仅是夸大的故事吗？可以说部分是，但并非全部，因为显然这些故事中还存在一些奇怪的元素。首先就与负责保护这些可能隐藏着远古历史线索的机构有关。如前所述，史密森尼学会是大多数发现的骨架最终存放的地方。奇怪的是，这些骨架要么被标为恶作剧，要么就静静地躺在那里被人遗忘。另一个奇怪之处在于，似乎没有一份报纸、目击者或发现者追踪过这些故事的后续发展。纽约时报虽然刊登了两篇关于巨人骨架的文章，但仅此而已。史密森尼学会自19世纪以来就一直积极接收据称是巨人的骨架，然而后来他们也始终将每一件都视为错误的发现或伪造品。1934年，时任史密森尼学会人类学策展人阿莱什·赫德利奇卡领导的研究团队一再驳回有关巨人骨架的传闻。赫德利奇卡坚决否认巨人的存在，认为人们要么因为知识错误，要么因为宗教信仰偏见而容易上当受骗。可以理解的是，赫德利奇卡的观点或许有些片面，特别是在他对于北美原住民的看法方面。赫德利奇卡曾强烈主张美洲大陆在3000年前无人居住的观点，这如今看来已经过时。现在我们都知道，人类至少在10000年前就生活在这片大陆上。此外，他还参与了美国优生学协会，一个如今看来颇具争议的组织。暂且不论他颇具争议的职业生涯，赫德利奇卡只是一个缩影，许多学术界人士会毫不犹豫地驳斥任何支持另类历史观的东西。遗憾的是，这对于大多数边缘理论来说都是司空见惯的。大陆漂移学说、克洛伊古城以及全球洪水这些理论在前不久也都被归为边缘理论。100年前，人们嘲笑大陆会移动离开原有位置的想法，而特洛伊古城也仅仅只是传说，直到1871年才被发现。如今越来越多的证据表明，数千年前确实发生过全球洪水。尽管确凿的证据尚未出现，但支持这一理论的声音也越来越大。虽然我们很难说美国存在巨人种族的理论未来也会取得同样的突破，毕竟我们并没有确切的证据证明巨人曾经存在过，然而就像某种暗示一样，让专家们惊叹的神秘文物不断出现。历史记载了一些关于巨人骸骨的发现，虽然真实性难以考证，但仍吊足了人们的胃口。公元2世纪，古希腊地理学家保萨尼亚斯有着世界第一批导游手册作者之称，记载了在叙利亚奥隆特斯河底部发现了一个保存完好的巨大的人体骨架，高达5.5米，相当于18英尺。20世纪初，西班牙征服者也在玛雅神庙中发现了一个尺寸惊人的人类骨架，根据命令被送给了教皇。1970年代，坦桑尼亚发现了一个长达31英寸、约80厘米的人类足迹化石。近期，关于巨人传说的来源，一种观点逐渐被人们所接受，即人类与生俱来的夸大心理。大多数宗教都认为，在远古时代，人类生活的黄金时代，那时的他们不仅骁勇善战，而且身体强健，寿命悠长。亚当和其他早期族长都活到了让人难以置信的年纪。虽然圣经并没有记载这些人物的身高，但到了18世纪，圣经学者们估计亚当的身高达到了37米121英尺，而诺亚则略高于30米98英尺。人们认为随着黄金时代的逝去，人类的身材也逐渐退化了。过去的历史学家和学者们则提出了更加温和的解释，他们认为在大自然灾难发生之前，地球上曾生活过一群身高约4米13英尺的人类文明。当时地球的空气温度更高，大气中的氧气含量也更丰富，水体中富含钙质，有利于骨骼生长。这一理论的支持者认为，我们的祖先之所以将敌人称为巨人，是因为从心理上来说，战胜一个强大的巨人会更加凸显胜利的荣耀。
至于故事中经常提到的巨人残暴的性格，这也可以用人类的猎奇心理来解释，为什么要歌颂敌人的美貌和智慧呢？然而，也有一些真实的发现让人们不禁心生疑惑。1941年，德国古生物学家冯·科尼西瓦尔德在爪哇岛进行挖掘时，在地下发现了数颗牙齿，随后又发现了完整的下颌骨，属于一种远古灵长类动物，体型是现代大猩猩的8倍。这就是爪哇远古巨猿巨灾猩猩被世人发现的经过。在接下来的几年里，体型更大的生物遗骸在中国的华南、南非和爪哇岛陆续被发现，它们被命名为巨猿。冯·科尼西瓦尔德认为，巨猿是一种出现于相对近期的大型猿类。他的同事解剖学家魏敦瑞则大胆推测，巨人可能起源于巨猿，并经历了 Meganthropus 巨灾猿人和 Pithecanthropus 猿人等进化阶段。按照该理论，这些早期人类的体型再一次递减。另外，英国古生物学家在蒙古国乌兰巴托发现了一具距今4500万年前的巨型类人生物遗骸，该生物的颅骨类似于猿类，但其他解剖学特征又表明它可能拥有智慧并具备语言能力。该遗骸的骨骼结构也与人类相似，除了惊人的体型足足有15米49英尺高。然而，美国古生物学家对这一发现持怀疑态度。不过，许多科学家倾向于将巨猿视为生活在更新世中期和早期的人类远亲。对于我们许多人来说，这些关于曾经存在于世上的巨人的故事不过只是饭后谈资而已，但对于另一些人来说，这却是他们的历史传承。我们选择相信与否并不重要，重要的是我们大胆地去寻找自己的答案，并允许他人做同样的事。毕竟正是好奇心引领着我们去探索未知，从而取得许多伟大的发现和突破。探索之旅永不止步，前往我们的播放列表发现更多精彩内容。想要了解更多吗？别忘订阅本频道，以免错过下期的精彩内容。我们下期再见。